哦，我们的起诉，我们这个提起诉讼的理由哦，在于国民党利用枪击操弄这个选情哦。那至于就是说这个枪击案的成因跟他的背景那个动机，那个是检方的事，也是警方的事，他们必须要对大家说清楚。好，谢谢大家，我们一起的吧。那那个提名用那个提名委员会，就是蔡董团队啊，那会不会说有部分的担心是说他们就变成中央派在部分区里面没有半个人，那这个派系会不会示威啊？这样会不会有一个不公平的问题？应该不是针对哪一个派系，因为我看那个中执会各种派系都有，我当然。蔡委员、蔡昌委有保留发言权，那其他其实也有很多支持他。那我想等一下听听大家意见，当然党代表跟党部的大部分意见是希望党员能够投票。哦，那些会不会换案呢？我等一下看看。哦，因为大家平常心啊，说针对谁那就比较伤感情。我想应该不是，我当天也看不出来是要针对谁。什么时候来跑这个初选的时间比较好？就不会太对，不会太紧，也不会太慢。有关于总统要决定总统人选的这个时程啊，我是认为依照过去啊，一般都在五月之前呢、啊、是比较好。当然如果说能够在投票，就是说在明年总统大选投票的一年前决定。最慢在五月之前来决定了、啊，应该是非常适当的时机，不要太慢。党内有声音，好像似乎三月份，好像，可是也有人讲说三月份好像才刚过完年，会不会太紧？你的觉得？我是认为就如果说投票的一年前，应该是在三月了哈，那最慢不要超过五月，应该这样是比较适当的。院长还有那个不分区哈，现在有那。区立委的提名啊，采提名委员会制啊，那院长您的看法怎么样？我一向就是主张说，一定要尊重党员的权利嘛，要让党员有更多参与的机会。所以有关于不分区立委的部分啊，我是认为应该要让要维持过去的旧制，让党员有投票的权利。下面两位问，是不是今天对现在有几个案吼，你本身有足强烈的感受啊，有啥物意见？我是主张讲吼，唔通完全民调啦吼，干那人呀？好，为什么？因为这是咱这个民进党已经二十多年啦，唔是讲新成立的，还佫有八年的执政啦。哦，咱就有迄个信心啦，对家己的党、家己的党员有一个信心。啊，若讲其他的问题吼，这会当解决的。万一若是拢总民调袂安怎？这是即撮代表决定的代志嘛，我是感觉就真不幸啦，如果是真的这样决定的话，因为之前有人在传讲，你可能会。退党敢有安尼考虑？你是讲总统初选呐，全民调你也退党选？我是感觉就吼，今世界无迄款的制度啦，吼、所以吼大家吼，佮重新心中检讨一下，因为吼，这个是这个民进党的一个一个真大的机会啦，但是如果这样子啊，我是担心变成一个危机啦。各方好像对真相都有很多。不能接受的意见，我们希望借这一次的起诉以及将来的公开审判，能够发掘真相，能够让社会建立互信。借这样的大会，最高权力机构，大家能够凝聚共识，推出最强的候选人，来赢得2012总统跟立委的选举。改善人民的生活是支持者的期待，也是民进党的责任。所以民进党要团结，更要加油。
谢谢。是不是有点会太急了？若三月份会不会太急一点？时辰什么时候比较适合？对，三月会不会太急了？大家来凝聚共识。哎，院长，那不分区立委采那个提名委员会的部分，你赞成吗？大家都一起来，今天来好好的把它凝聚共识。您的意见。